们这种表情太腼腆了吧？七十岁潘英子首战舞台剧，迄今金梦忘词。七十岁波浪女神潘英子出道超过五十年，哦，根本戏精来着。不过面对舞台剧处女秀，她十七日在记者会透露，自己竟然做了噩梦。梦到我站在舞台上，我来打着我，我把词儿全部忘光。小五多多包涵啊，不过你也第一次。为什么会选小五哥？因为他的戏演得很好，而且他一副好人的样子。我们俩都第一次，要怕大家一起怕。我现在除了担心我自己，我还得担心他。之前两位有？没有哎。我有参加过你当时的那个一代女皇签名会，但是太累，我就放弃了。那在走回家路上，我就掉着眼泪默默想，总有一天我要进入演艺圈，好，就希望可以跟潘英子合作。娱乐动新闻，五哥真会讲话，不倒。